陆海协会长陈德明首度来到台湾，上午他率领经贸交流团南下屏东参观农业，但是路上碰到有民众拿报纸跟饮料抗议，意外的砸中了陈德明的坐车，遭到警方驱离。陈德明坐在车里头还是保持微笑，参访团也到行政院内的生物农业园区参观农业生技，同时赞叹台湾的农业发展完善，就像黄金一般的值钱，希望未来可以有更多的合作空间。